哎，你又把那个窗关死了。怎么了？跟你说过多少遍，就是那个窗户就拍着它就行了，就不用关。拖鞋，少废话。你懂不懂怎么快速除醛呢？除味儿啊，懂不懂？那也没有你让人家装个修，都是把那个门那个窗户都开着，你老是关着死它干啥呀？这样它就能除甲醛。你懂不懂呀？你懂不懂怎么快速的除味儿啊？快速除把门窗户全部都紧密关好了。关个两三天，然后让气味蒸发出来，然后再开窗通风，这种能快速的达到除味除醛的效果，懂吗？听谁给你说的呀？我都科普的知识。你科普什么？人家都是装完修以后都是通风，然后让它跑跑味什么 的是能跑味，但是它那种速度慢，效果不明显。像我这种方式的话快，能有效的快速的把柜子呀地板呐、味道全部蒸发出来。那除什么甲醛？是买了所有的东西都是环保材料，都是零甲醛的，那还有什么甲醛？各个东西组合到一起，甲醛肯定都超标的。我就是说，用不用找专业的人除一下甲醛呀？专业的人除甲醛，就买点花啊，买点什么的，就还有专业的团队，然后用那个科学的方法来除，比如说用那个什么光触媒呀、然后除甲醛，然后他会给你测量每个窝的这个甲醛的值，超标的话超多少，如果是重度污染的话是怎么收费，轻度污染的话怎么收费，然后他会给你测出一个值，等他除完了以后再给你测值，值的话达标了以后，达到国标了以后，然后就不用除了，一般除一次的话就达标了。除一次一般得多少钱？3000来块钱吧，应该是除甲醛3000来块钱、就咱家这么大面积就得3000多。嗯，对呀、咱买了这些所有的材料都是环保材料，它就没有多少甲醛。它是都是环保的，但是你包括柜子、包括门啊、包括这个美缝啊、它都有甲醛。它没有多少，它都有，没有多少。然后组合到一起的话，它甲醛肯定是超标的。去甲醛什么团队的位啥的，我个人认为哈，我感觉就是交个智商税。你可能智商高，你就得交点税，像我感觉这样是智商低的根本就不用交税，你要硬非得想花那个钱那你就花，我感觉就是一点用没有，装修好以后你就勤通着风啥的，就一点问题就没有了。关键是现在可以勤通风了，但是冬天呢，天气冷了，窗户关死了，那咋办呀？这离冷还有好几个月呢呀。它这个甲醛它不能这几个月就散没了，你知道甲醛的释放年限得有多久吗？多久？得15年。那等15年以后咱再搬过来住。啊，对啊。对啊，那现在就不住了。行啊，不住了。对啊，那有快速的可以解决这个除醛，你为什么不快速的方法呀？非要等到15年以后才住呀？哎呦，你这个人，那像俺家那房子还有人家家房子都没有说找专业团队去住，那也一点事没有啊。你怎么知道没有事啊？但有事的时候就晚了。我们家不是有老人有孩子吗？小孩的抵抗力低，能跟你比吗？人家有科学的方法你不听，你就说你那些歪理。我不是歪理，就比如说你不能比如，闭嘴。你听我说完行不行？比如说你在被窝里边放个屁，你蒙着头，对不对？它肯定这个味儿特别大，你给它掀开，它就没有味儿了，这就通风散气。你不能说一直捂着它，你捂着它一直有味儿，你给它掀开。它的味儿是在柜子里的。在柜子里的，你要不管在柜子里还是在被子里，他你就给他来回通风就好了。你这是什么态度呀？什么叫什么态度啊？我就说说我的观点嘛，我就感觉就没那个必要去花3000来块钱去给你去甲醛啥的。啥事儿不用跟你商量，反正你也不懂。别生气了，你想除就除呗。怎么我想出我就出啊，我就不用跟你商量是不是？商量以后就是我自己做主，跟你一样，我想干嘛就干嘛就行了，是不是？反正跟你商量你啥也不懂，只要花钱的地方就是不行，除了省钱就是省钱，什么都是二手的，不花钱怎么都行，是不是？不花钱让除权的团队来给你出，你出不出啊？哎，你老是抬杠。怎么我抬杠？我不是抬
裁判啊，我说的都是事实是吧，你了解吗他是怎么除权的，哎，他会达到什么效果，啊，是是是是是，他对人身体有没有好处，你了解过吗？没有。你没有你就说没有，没有效果啊，智商税。就是你老是就是整的这些是稀奇古怪的什么东西，我都听到稀奇古怪都没听说过，都谁不是从稀奇古怪然后慢慢了解过来的呀，我也不懂呀，我也不是在慢慢了解吗，我这么跟你商量有没有还是没有用，有没有必要啊，你连懂都不懂它的原理是怎么回事，你就说没有用就是智商税，我看你是一点智商都没有，想学习都不想学。行，除除你个头，除一边去，请除。哎，我其实也不是说一味的去省钱，你看咱光咱家光买这样的除甲醛的这些东西都花了五六百了，我感觉就没有必要再去再找一个专业的团队再去除甲醛了是吧。啊，我不除了。哎，你想除你就除吧，我就说当初咱不是说除甲醛什么的，咱自己买的这些材料这些东西都在这放着了，就让它吸甲醛就行了呗，再除一下不是更安心更放心一些吗？嗯，行，好，你想除就除吧。不除了，再除的话就把你除掉。嗯，好好好，想除就除了啊，别生气了。我不除了，死开！烦人。除，等明天就联系吧，明天就联系。不除，就除吧。别看我长得不帅，别看我个头矮，长相不能论英雄，都是爹妈的安排，赶上了好时代，走上这舞台，天上我才会点啥让你开心乐开怀，人生大道千万别跑歪，脚踏正道自然有人爱，做人要善良，做事得实在，天上我才必有用，努力就会出精彩，人生大道千万别跑歪，洒下汗水花儿才会开，做人要实在，凡事别乱来，天上我才必有用，苦尽甘甜才会来。